这里是挪威西藏之声广播电台，各位听众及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很高兴在本期的访谈节目中与大家见面。西藏流亡政府现在叫做藏人行政中央，在中共的宣传中，它是从事分裂中国、妄图恢复封建农奴制的达赖集团的总部，但却在境内外藏人心目中，它却是可以代表自己利益的合法化的政府。藏人行政中央的结构、组成以及宗旨到底是什么？在建立50多年后，为什么西藏流亡政府的名称改变成藏人行政中央？这又到底是为什么？接下来我们就去详细的了解这方面的问题。今天在本期的访谈节目中，我们特别邀请到西藏人民议会议员歌山坚曾来为大家详细的阐释，帮助华人朋友们详细的认识到藏人行政中央到底是怎样。歌山坚曾先生，你好。你好，主持人。首先，您能否介绍一下，在什么样的情况下藏人行政中央建立的？然后我们西藏周边有很多邻国国家，为什么我们选择了印度？那么首先呢，西藏之声电台的主持人以及西藏之声的广大听众好，那么也很高兴跟大家一起享受藏人行政中央的结构及其职能部门的一些作用。那么当然呢，也很乐意的回答你的提问。那么我们大家都知道，西藏在历史上是一个独立的国家。那么中共在1949年，他在夺取中国大陆的政权以后，他就开始进军西藏，那么就入侵西藏。那么50年占领了西藏的重镇成都以后呢，51年签订所谓的和平，就说解放时期的协议，那么占领了整个西藏。那当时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西藏的合法政府不得不跟中国一起合作。但是呢，由于中共他入侵西藏以后，他的军队已经占领了整个西藏的所有的重镇，以及在整个印藏边境地区布放所有军队以后，他就开始不执行17的协议的内容，那么他就完全的就是说撕毁17的协议的内容，开始直接干涉西藏的政治事务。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整个西藏爆发了就是说抗议中国入侵的就是说抗议活动。那么这样呢，导致了59年的整个西藏的起义。那么59年整个西藏的起义导致了西藏的合法政府以及合法政府的合法领导达赖喇嘛为首的西藏政府需要流亡到印度。那么为什么要流亡到印度呢？我们大家都知道印度跟西藏是个邻国国家。那么在历史上，西藏的文化、宗教以及西藏的历史跟印度非常有渊源的这种关系。特别是我们大家都知道，西藏文化的大部分，包括西藏文字的创作，很多都是从印度引入的。特别在英国统治印度期间，西藏的合法政府、西藏政府、噶当布章政府跟英国政府之间签订过很多政治的、军事的、边防的一些条约。那么47年印度获得独立以后，他继承了所有英印政府时期的所有的这些签订的这些协议。因此呢，一旦西藏的政府受到了外来入侵，那么西藏政府他首选的流亡之地当然是成为了印度。那么成立印度，达赖喇嘛首先流亡到中印边境以后，那么向印度政府提出了申请庇护。那么印度政府答应达赖喇嘛跟达赖喇嘛领导的流亡就是政府，以后呢，那么跟随达赖喇嘛将近8万多人流亡到印度。那么就这样呢，在印度成立了流亡政府。那么我们也都知道，最先流亡政府是59年流亡以后，是在印度的避暑胜地，也就是马苏尔成立的。那么60年的5月份，那么就从马苏尔搬到达兰萨拉，那么就从60年5月到现在，那么达兰萨拉成为整个流亡藏人的
中央政府所在地以及达赖喇嘛的行宫所在地。谢谢。我们也都知道，现在目前的藏人行政中央，它具备一个民主国家所需要的部门机构，比如说立法，还有行政，还有这个什么司法机构。所以说请你介绍一下内阁嘎夏，也就是说行政部门它的工作方式以及工作情况、运转方式等等。好，那么西藏流亡政府成立以后，那么西藏走向一个民主化的一个政府是达赖喇嘛的意志。那么我们都知道，59年流亡的印度，那么达赖喇嘛60年就开始成立了西藏人民议会。那么成立西藏人民议会，那么就意味着以前的噶当蒲卓政权慢慢的走向民主化的一个标志。那么60年的9月2号是西藏的民主日。那么我们最初流亡的印度以后，那么走向民主化，那么西藏的很多人以前没有这种民主方面的这种知识，那么在遵着达赖喇嘛的大力的这种就是推广之下，那么藏人呢慢慢的接受这些民主的这些所有的这些构成。因此呢，从60年的成立西藏人民议会，到91年西藏人民议会成为名副其实的一个立法机构，那么到成立最高司法机构，以及当然60年开始成立内阁嘎夏的各个部门。因此呢，现在西藏流亡政府已经是三权分立的民主化的一个非常有效的运输非常的就是说运作非常成熟的一个民主机构。那么这个里面最重要是你刚才所讲的一个嘎夏就是我们藏人也就是藏人行政中央的最高行政机构。那么嘎夏的最高政治领导是司政，那么司政的选举是必须是藏人一人一票，那么就直接选举产生。那么嘎夏的下面里面，以前嘎夏下属它有嘎夏办公室，那么现在呢，因为2011年开始，整个就说流亡藏人这种民主结构有了很大的改变，因为达赖喇嘛把所有的政治权利移交给民选的政治领袖以后，那么嘎夏下面专门还成立了司政办公室。那么这下属还有藏中和谈小组。那么以前还有嘎夏的下属，原来还有计划委员会，然后现在把计划委员会把它移交到财政部。那么以前的一个安全部下属的有一个西藏问题研究中心，把这一提升到政策研究中心，直接由嘎夏来管理，那就成为了嘎夏的一个职能部门。因此呢，嘎夏司政由民众直接选举产生以后，那么嘎夏直接下面有7个职能部门，然后职能部门的各个的部长由司政提名到西藏人民议会，由议会投票选举产生。因此呢，行政工作形成了这样一个有效的这么一个机制。谢谢。那你刚才提到，在藏人行政中央嘎夏部下有很多部门，那嘎夏部下有哪些部门呢？那么嘎夏下面呢，最重要有7个部门。那么7个部门里面的第一个是宗教与文化部，那么下面是西藏的内政部，那么教育部，还有财政部，那下面还有安全部，那么再下来我们的外交与新闻部，还有我们的卫生部。那么这7个部形成了整个内阁嘎夏。谢谢。那从宗教部来说的话，那我们都知道在西藏有很多派的宗教，所以说这宗教部它是怎样管理和怎样对各派进行工作的？对。那么整个西藏宗教里面，它分佛教的4大教派，那么还有西藏的原始宗教本波教。那么宗教部呢，它不仅仅是宗教部，它包括宗教与文化部。那么它最大的功能就是要传承西藏宗教这个精髓的部分，那么就各个寺院对佛学的学习的部分。那么西藏的文化要传承，那么需要成立很多这样的研究机构。那么我们都知道，在整个西藏4大教派，包括西藏的原始宗教本波教的所有的宗教领袖都在国外。
那么他们建立了一整套整个传承的体系跟学习的机构。那么宗教部作为政府跟各宗教寺院教派之间的一个联系渠道，它不直接行政去管理各宗教寺院，它只是中间起个桥梁的作用。那么这些宗教各教派的寺院里面的僧人，包括一些文化机构，它需要各方面的衔接工作当中呢，比如像财政方面的一些支柱，那么特别是教育机构的一些跟政府间的衔接工作里面，主要担当最主要的责任。因此呢，我们都知道，在整个印度、尼泊尔、不丹，大概有200多座寺院，那么2万多僧人。其实总共有4万多僧人里面，50%他应该是整个喜马拉雅山的这一带的人，那么占的应该是2万多。那么除此以外，宗教与文化部下属，它有很多非常重要的西藏藏剧院，那么西藏的图书馆，那么罗伯尼克研究中心，包括瓦拉纳西格大学，那这些文化机构也都是直接隶属于宗教部。那么除此以外，那么在现在藏传佛教在世界各地的传播速度非常的快，那么在世界各地成立了大概1000多座这种传法中心，那么这些传法中间的一些协调工作，那么政府需要一些佛事活动的传递，或者说这样的布告都其实由宗教部来管。因此呢，宗教部它其实是流亡政府7个部门的首席一个部，因为宗教与文化是我们工作的最重的一个最重，因此呢，它是所有各其他部门的就是首个部门是属于宗教与文化部。那宗教部的工作范围还是挺大的对那藏人行政中央的内政部的主要工作又是什么呢？那么内政部我们都知道，我们流亡到印度以后，因为我们10多万藏人，也就是不可能他把它安置在一个地方，那么我们10多万藏人，他分布在印度各地，那么也包括尼泊尔，也包括不丹，那么这些藏人的管理都要由内政部来管。那么怎么个管理法呢？我们现在大概各藏人定居点大概有52个藏人定居点，那么52个藏人定居点，他都要安排当地定居点的负责人、领导人，那么这些都管入的由内政部管理。那么除了这些藏人定居点的工作以外，那么藏人定居点一些福利事业，特别是因为我们需要在印度长期如果西藏问题得不到，就是短时间内得不到解决，那么藏人必须要在西藏长期的要待下去。那么按照印度政府的这种法律精神，那么它可以成立很多合作社，那么以合作社的形式，那么合法注册登记以后，所有藏人定居点的大部分的藏人他就入股加入的合作社里面。那么内政部呢，它通过这种行政的手段呢，管理所有的藏人，包括合作社。那么除此以外，那么我们的地方还需要一些监督机构，那么它需要成立一些地方议会，那么地方议会的一般的日常开支，像这样的一些都应该由内政部来报上来。因此呢，内政部下面的地方长官，包括地方议会，那么各藏人这种比如生活上出现困难，或者说你做生意缺乏资金，那么这样一些资金都有内政部，他在协调以后再报到嘎下，由财政部拿出资金。因此呢，内政部不仅他的工作包含的各藏人定居点，还包括各个养老院的这种管理工作，还包括整个跟印度政府间的这种衔接工作。因为内政部的在各藏人社区点的很多工作跟印度的内政部有关系，因此呢，内政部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专门管理藏人行政中央内部事务的一个工作机构。那内政部还是蛮重要对呀，都重要，对。那
我们都知道，作为对于一个政府来讲也好，对于一个部门来讲也好，哪怕是对于一个小小的地区来讲也好，教育是一个非常至关重要的事情。所以说你刚才提到，我们藏人行政中央部下有7个部门，对吧？所以说你也刚才提到，我们也有教育部门。那我们教育部门的工作情况又是什么？工作范围又是什么？在至今的工作当中，我们教育部又取得了什么成绩？比如说升学率啊、入学率啊之类的。对，那么我们西藏的流亡到印度，他最缺乏的是现代知识。那么他流亡印度后，他第一个抓的工作，也就是成立现代化的这些学校。那么印度政府也非常的重视西藏现代化的学校的成立。当时我们流亡印度以后，任何人都不会预测到我们会在印度待这么长的时间。大家都认为流亡个几年以后，大家都可以回去。但是达赖喇嘛包括当时的印度总理尼赫鲁，他们高瞻远瞩，他们就提出了那么藏人必须要单独建立自己学校的这一规划。那么如果当时达赖喇嘛包括印度政府不能够是藏人单独成立学校，那么我们这10多万藏人如果分散在各个印度学校里面，那么我们藏人的语言文化包括我们的很多民族特性都会消亡掉。因此呢，59年流亡出来，60年印度就成立了一个印度中央政府管理西藏学校这么个委员会。那么这个委员会里面的就说怎么讲呢？委员会的委员里面，它包括了印度的财政部的部长，包括印度教育部的部长、秘书长，还包括达赖喇嘛的3个代表，由他们成立，那么就开始成立直接由印度中央政府教育部跟流亡政府教育部管理的学校。那么这些学校从60年马苏尔成立儿童之家学校，那么又在达兰萨拉成立西藏之家学校，那么就逐步现在形成了一个整个流亡政府一个非常特殊的、非常自己民族特性的一个教育机制。那么我们现在都知道，在印度政府跟西藏流亡政府教育部和就是说共同管理的中央藏人管理学校里面，它这个里面总共有28所学校。那么28所学校里面有大概8所是12年制的学校，那么8年制的学校它大概有7所，那么到了5年制以下它有几所，那它还有学前班有30多所。那么仅仅是由印度的教育部直接跟流亡政府下属，它就是70多所学校。那这学校的大概现在的总资金的都是预算，它都是每年都是4亿多卢布，将近5亿。那么从这几年开始，新的市政上台以来，那么印度政府要把这个学校的所有的管理权利要移交给流亡政府。因此呢，这些学校的资金以及这些学校里面工作人员的工资待遇都很高的这些资金，都不仅会移交给藏人行政中央的教育部，还会他每年都会在这一资金的基础上，还会在每年增拨10%的资金。因此呢，这是一个我认为我们流亡政府的教育方面的很大的一个成绩。那么第二点，成立这种儿童之家。那么儿童之家是一种，它隶属于藏人行政中央的教育部，但是呢又是一个独立的一个机构，因此它下属也有很多学校。那么它的学生呢达到1万多。那儿童之家的下属这些里面，它又形成了一个非常成熟的一套教育机制。那么这里面包括教师的培训，那么达赖喇嘛高等学院的成立，那么包括它的最高的行政机构，那么还包括它的各儿童之家的这种养母养父的这种培训机制。那么特别是有些学习成绩不怎么好的，那么他把他送到这些培训，就是职能培训的这些基地。那么它这个管理制度呢，成了一个非常有效的一个机制。那么除了这2个机制以外，那么又成立了一个马苏尔基金之家的有2所学校。那这些都属于独立于西藏流亡政府，但是呢它又是自由运作的一些部门。它下面有2所学校，
那么在尼泊尔，我们都知道，尼泊尔有一个学生，更建的学生基金之下的有2所学校，这都是依照尼泊尔的建立的学校，那么有3000多学生。那么我们这些学校里面，我们都知道还有直接隶属于三部制学校的，我们是3所学校，那么就形成了大概各种不同的4个机制的一个学校体制。那么我们从所有的这些学校里面，那么在学生已经达到2万多，2万多里面可以包含的整个这样的定居点。那么我们从升学率的角度看，从小学生学入学率，我们都可以说已经达到了将近99%。那么每年从这些学校里面毕业出来的高中毕业生，也就是12年级毕业生，每年都是达到1200的1300。那大学毕业以后，这种入学率达到了90%。因此呢，整个从联邦政府的这种教育体系来看，其实教育获得的成绩是非常高的。除此以外，现在的市政它新设立了市政教学基金，当然以前还有格登普庄教学基金。那么所有12年级毕业以后，如果你要升入大学里面的50%的学费，由西藏联邦政府的教育部或者由儿童之家他们会拨。因此呢，从西藏建立出来的新一批的藏人里面，他从小学1年级到12年都是免费由藏人行政中央包。因此呢，对教育的投入是最高的。那么教育获得的成果呢，应该说是非常明显的，非常大的成就。对，应该是非常大的成就。对，非常非常大。那么像今年我们都知道，那么藏人在12年级毕业，整个印度全考里面，那么它达到90%几的95%以上的学生越来越多。那么在整个印度这样学习成绩非常优秀的这些考试里面，藏人都能很多都能达到前报，这些都是非常大的一个成绩。对，非常优秀的。对。那么你刚才提到这个教育方面的事情，教育部方面的工作情况，对吧？那对教育来说，我想要是能使更多的学生可以拥有优秀的成绩，更优秀的成绩，那肯定需要一个什么奖励制度啊，什么那种一个形式来鼓励学生。对。那么教育部有没有这种奖励制度？奖励制度特别多。那么你知道有些10年级毕业以后，他有很多机会考入到英国、美国学校里面去升学读书。那么刚才所讲的这些市政奖，就是教学基金奖也好，包括格登普庄奖也好，那么他就出台了很多比如像有些教育就是说考试成绩并不怎么好，但是呢继续他想升学的这些有给予40%几、50%几，他都要给予一些就是奖励基金。那么通过这样的方式，它形成了一个就是说民间筹资也好，国际援助也好，政府大力对教育的投入跟对学生的这种鼓励方式，那么就总概的就形成了一个大家都去那么就关注教育，那么就把很多的力量加入到教育的这么一个机制。因此呢我们刚才我们2个所提到的，那么学生的这种积极性，包括这些成绩的提高是越来越快。对，他们也肯定受到了很大的鼓励。对。那么你刚才提到7个部门下面有财政部，那财政部作为一个政府来说的话，那是一个必不没有的。对，必不可少的。对，必不可少的。对。所以说我想我们的财政部也肯定他们的工作范围跟工作管理方式肯定还有工作压力也是挺重的吧。所以说你能否介绍一下这方面的情况？对，我们的财政部我们都知道我们没有其他收入来源。当然财政部的主要的收入是民众的自由募捐，那么自由募捐是按现在议会的有关法律条款来收，这是一个自愿捐活动，那么这是一个最大的一个收入来源。那么除此以外，我们最大的财政的收入来源靠外来的援助资金。那么财政部它作为整个行政机构辖下的一个金库，那么它负责管理所有财政收入的资金的管理跟分配的方案。
那财政部的一切工作要向议会负责。那么每年的3月份，他要做好全部战略行政中央所有机构的每年度的预算工作报告。那么的财政部，也就是说战略行政中央的每一分钱都必须要获得议会的批准才能使用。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那么我们都知道，我们在战略各地，它都成立了一个西藏自由捐运动委员会。那么它的这个主要的责任就是说收藏人的这种自由募捐。那么在国外，像美国、欧洲类的，我们没有成立这种自由捐运动会，那么它都成立是一种藏人的西藏的这种团体，藏人协会，由他们担当这种责任。因此呢，这些组织由财政部跟议会共同管理。那么这样的形势下，财政部的具体工作里面包括收我们的自由募捐，包括对各个国家的财政援助的这种收收跟这种分配方案。那么这里面它有很多基金，那么就比如达赖喇嘛的基金啊、西藏福利基金啊，这些基金里面，它又负责对这些技能的一些培训。那么像一些怎么讲呢？就是说我们联邦政府里面还需要有创造很多就业机会，那些对就业机会的这些培训的这些工作都由财政部办。总的来讲，财政部是嘎夏管理资金的一个金库，那么它向议会负责，又要向嘎夏负责这么一个机构。